胡子酸，我看到两个肺点啊，把我夹住了，我知道没有？两个肺点夹住了啊，两个肺点夹住了啊，两个肺点夹住了，第三个肺点在前面啊，挨得很近了，他像第三个肺点压过来，压在脖子这边，我前面喉咙口的话影响我呼吸啊，所以就没压过来。当然他压在后面要告诉我。告诉我现在肺的很多，就没接到这种程度啊，就是正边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前面还有一个哦，我知道了啊，我知道了啊，我对着下面喊啊，接下来，会出现很多很多的肺点，很密集啊，基本上你们一抬头，就可以看到三个肺点啊，密集到这种程度，基本一抬头就可以看到三个肺点，一抬头可以看到三个肺点，大家经常抬头看看啊，经常抬头看看啊，说完以后。这两个肺点啊散开了，就不压在我脖子上了，远处的就是在我喉咙前面那个也让开了，也让开了啊，两个肺点在天上转啊，这么密集啊，这么密集的肺点啊，好，好，知道了啊，知道了啊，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啊，再见啊。